嗯嗯，晕了、嗯啊。对，哎，你怎么想的呀？你明明知道我不爱吃洋葱，你还点葱洋葱。我一闻到洋葱的味我就清醒。那你吃，你一会儿别靠近我。不靠就不靠。有情绪啊。 赶紧、哎、跟我说说，谁让你了？那有什么情绪？没情绪，特别就有情绪，少来了啊！跟我说实话，是不是公司出什么问题啊？还是双十一快来了，遇到什么麻烦？啊，也没有我就是怕。你说这这次双十一，我们下了这么大功夫，做了这么多的努力。 要是最后干砸了，怎么办？首先给我，放上、嗯、来。咱俩隐居田园，你来耕田，我来织布，咱俩过那种哇神仙眷侣的小生活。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了。 假的，想什么呢？怎么可能是真的、啊？不，你不知道，现在乡下，田园的那种地有多贵，这种田园生活就是梦想，是童话，童话里都是骗人的，不可能是真的。对、哎，认清现实啊！嗯、哎。哦，说吧，什么事瞒着我、啊真？真没事真没事儿。 行吧，你不想说就不说了。但是有一点你要知道，不管公司遇到什么困难，不管你遇到什么困难，我都会一直在你身边陪着你的。这个是真的。我都搞不清你哪个说的是真的，是假的了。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我就当你是真的。 哎呀，那既然是真的啊，嗯、你就给我表表决心吧。表决心我也不吃洋葱。你吃洋葱，我就相信这是真的。哎，那你喂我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吃之前我突然想起一事儿，说真的，这是认真的。 是 <laughs> 我在柜台工作的时候啊，我发现最近波波罗的尾货都直接运到总公司处理，不做任何销售。他不销售的话，他怎么处理啊？我也觉得特别奇怪。您这可以查查看，看看他们要干嘛。